很多人都在寻找人生的方向，而我依然清晰地记得，从那一刻起，我便认定了时尚就是我的所爱。我知道，若要实现梦想，没有比这里更合适的地方。我正在前往面试的路上，它对我的人生至关重要，任何事情都无法让我停下脚步。你别上班吧。就这样，我成为了一名视觉陈列师。在困难面前，身边充满人手。我觉得如果说把这种 mannequin 换成男装的话，会对你转手术做得更好。我不再反感他人的意见，他们帮助我做得更好。一段时间后，我懂得事无巨细，滴水也能穿石。即便是关灯这样的小事。北京 APM 12月2号，这个主创陈列谁负责？我得把握住这个机会。讲完了，你还在等什么？